对方开枪，需要支援，需要支援。不要动，趴下。狂男找女友，竟沿街开枪扫射。两号，两号，康湖路这里需要支援，需要支援。对方持枪，对方持枪，不要动，趴下哦，趴下。叫你趴下！这名男子和警方对峙，情绪激动，不肯放下枪。原来他之前在街上一路开枪，吓坏经过的民众。警方调查，他因为和女友闹别扭，搭计程车去内湖找人，但司机觉得他怪，骗说车坏了，要他下车，还隐约看到他有枪，偷偷报警。男子被赶下车，越想越不爽，于是沿路乱开枪，还不断嚷嚷：“我怎么会在这里？”情绪失控，扫射泄恨。警方赶到后就地掩护，叫他弃械投降。我朝他，瞄准他腿部、小腿击发两枪，支援就是到场，然后他刚好背对我，就从他背后冲上去把他压制。这些至少有两泄愤胡乱开枪的情况，目前是没有伤及到任何民众。他有枪炮、毒品、公共危险，还有杀人未遂的前科。动新闻台北报道。